在85°C。封你为塞柜子大师，很应景的配色，苹果派也不错。全路特单的人都在这里吧？来提防，租脚踏车。我要去台湾餐厅，离我们火车发车剩20分钟，43分钟。Cancel， 超级狼狈。So we need to get his permission。不同意呢，我们就要搭下一班。只有车子尽头的一间厕所可以用，家现在打不开，这一个东西坏了。Hello， 布鲁塞尔。爸爸弄吧。今天要去鹿特丹，要搭22号。03前往巴黎，我们在中途下车，现在85°C。耶！我们刚刚遇到了一个很 nice 的马来西亚人，他跟我们路线相反，他从法国过来，我们要去法国最后一站。经过海牙了，这边有戴珍珠耳环的少女。到了。今天也很多人穿橘色的，今天就是国王节本人喽。我们预约民间的寄放行李，不然车站的放大行李箱的置物柜要12欧，太贵了。到了寄行李的地方，这边的青旅是内建拉客，我们已经先付钱了，所以还会给 coins， 应该是青旅，很漂亮哎。封你为塞柜子大师。这段的街道比较现代。听说它比较晚发散，这的阿贝，很应景的配色。节活动看起来像是2手市集 ，fashion 的穿搭。苹果派的店到了，是国王节，所以营业时间是假日的时间，人还蛮多的。这是早午餐吗？苹果派也不错，热的比较贵，热的要9.58，我们的是冰的。那边那个没有。我想要从市中心等了很久的热压吐司，特丹市政厅港口，很现代，街道也很干净。橘色的国王节，超级多人，整条河都是。全路特丹的人都在这里吧？码头到了，刷卡，提防要搭21号船。积木哎，歪歪的，3块5点不到了。你有没有刷 Apple Pay 或是刷卡哦？到了，来提防游客中心，来租脚踏车。小18欧，一整天12欧。可以买小孩提防的套票，但我们没有要买，就是纯骑车。博物馆。没有买票，是就到这边。里面听说是看以前的家庭怎么在里面生活的。鸭子，他们是在等上船。这个是套票有包含的船。在那洗澡吗？哇，好帅哦！哈哈哈，哦。小妹妹，要回去喽。
拜拜。快屋、天比、橘色的时光场，这边也有市集，玉米。Thank you。几乎都是亚洲餐厅，大家很想吃亚洲菜。我要吃台湾餐厅。它还有楼下拉面，可以接受。越南河粉、牛肉河粉，355克重，最小罐的，然后没有加糖 ，zero sugar， 非常好。答案是只要0.99哦。人超多。大塞车，光这一站就耗了快20分钟，离我们火车发车剩20分钟，33分钟。我们跑得要死，结果他 cancel， 蛮厉害的。再来问一下，车子取消了怎么办？超级狼狈。他说我们可以直接搭7点41的车，不用换票。还有半小时的休息时间了，累死了。我们等下搭这个7点41分的，结果我们搭那个7点41的，会比我们原本那一班还要早到，而且票价也比较贵。我们算是不用补票就可以上车。The table said the train was cancelled because of the broken train. To Brussels. Brussels. Yep. You can go to the one of 41 and ask permission by the train master. Where is he? When the train comes. Oh, okay. So we need to get his permission. And if he doesn't agree, Then next hour. oh, okay. So we don't have to change our ticket or pay. Okay. Okay, thank you. 去跟车长确定可不可以搭，然后我说如果不能，他说不同意呢，那我们就要搭下一班，就1个小时后。就看他有没有站在月台上啊，如果没有的话，就好像也没办法去真上车。车来了，哎呦，为了车长确定可以上车。厕所好像不能用，我们还想说在车上再上厕所。就只有车子尽头的一间厕所可以用。我穿越了整个火车，才终于来到这个厕所。走到车头去上厕所，结果这个门锁起来了。它刚刚是半开的，所以我是硬钻过来的。现在打不开，去请车长帮我们开门了。要上厕所的阿贝直接把门暴力打开就走过去了。热气球，那比利时的国界，拉杆坏掉了。布鲁塞尔。夕阳西下，厕所坏掉，门也坏掉了，火车又一个东西坏了，2、3个人刷1个人的票就跑进来了，有够夸张。又来了，好臭哦 ！Hello， 布鲁塞尔，那边有一个叫弟弟在玩球，真的好可爱。没有联系我们。正在处理中。爸爸弄吧。解谜任务数模。1.5层的楼梯。今天的民宿有餐厅，这是我们的沙发床，浴室，洗衣机在这里。嘿，这是我们里面的卧室。噔噔。楼下有一群阿妹们在跟我们分享。真的太嗨了吧！这里还有一个小空